今行くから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姆。好的，来玩我们的浩源。OK， 来吧。今天是9月5号，跑向流血中。待会看一下那个上一期更新的公告吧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呢？如果没有看的话，跟着我一起看吧。好，先进来一下。看完之后再来报告一下我今天的进度。我的主线还在14章啊，14章的战力已经需求要到6750，我才快7000而已，所以就比较拼一点的啦，哦，比较拼一点的。来看一下任务，主线任务。目前主线任务也只有开到这边而已啊，20章吧，然后21章预计更新嘛，这个随着时间的经过应该都能解完了，就是只要你的战力到了应该都没问题，不用担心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吧，你们也可以在他们的那个启动器啊什么的看到，或者是到网页上看。好，我们直接打开网页来看。上一期我有贴网址的，这个是9月4号礼拜三的更新公告。好，总共有这些东西，平衡调整啊，就是我们只要超越2就会送一本那个武功秘籍，之前没有吗？哦，那如果已经达超越2也可以透过该成就获得奖励。那如果你的武功奥义已经搞到加3的了，已经加3的，那没办法，那就送你一个那个保管箱，大概是这样，哦，大概是这样，就补偿给你啊。所以今天你去注意看，你有一些，你会拿到一些箱子，我好像也有吧，可是我好像开掉了，我就随手把它开掉了。好，野怪首领，这边有一个限制时间战斗，增加时间吧，这就是降难度啊。有些那个首领打不过的话，你时间不够嘛。我现在是打到这个鬼幻啊，我今天是土门镇的鬼幻，就第一次打输了，然后我就没打。我大概知道怎么打，因为它会分身，要先把它分身灭掉之后才可以打它，因为有些技能都是这样。它主要那是本体快没血了嘛，那就叫分身出来，你要把其他的小兵啊或是分身干掉，它的那个无敌盾才不见。所以我今天是玩到这里14章啊。好，然后这边有一些平衡性调整，因狂一每天大家都要打它，因为要练那个星座。新角色的话要打4次那个这种队伍野地首领才可以练星座，那你不可能只练五只嘛，你会想要练别只，那就一堆人在那边组阴狂一。那我今天去打阴狂一，已经把他秒掉了，根本不用吃那个球球了，他就全力输出就把他秒了，因为每个人战力都比我高了吧，我都快7000了，打很快啊，打很快。好，这个就其他的吧，也是都是降难度吧，我在想平衡调整基本上都降难度吧。你看，这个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八人变四人，可能降难度了吧，不知道。然后这是那个修炼场吧，原本是30分钟，现在变成5分钟，那还不错欸，不然30分钟要等好久喔，解除地址的时候要等30分钟，那个狼位啊，我都舍不得把它用完。好，联盟的讨伐都是优化啦，都是优化，优化没有人在变难的啦，都是变简单，都是让你更轻松啦。好，这个是七日庆典，原本要全部 bingo 很难吧？全部 bingo 超难的呢，我从来没有全部 bingo 过，只一连一，我顶多就是一连线或二连线或几连线而已，这有点难，所以这边也改了，也是降难度。
好，这边有一些任务哦，这个就比较多了，有兴趣再来看一下。内力恢复，好，便利性更新，购买次数增加，我就稍微看一些我看得懂的啦。好，都是一些更新的东西，有兴趣的话自己来看，我们回来吧。好，我今天玩了什么跟大家说一下。首先你的那个英雄，如果你要练的话，通常是要练那个星座嘛，这个这边我不知道这不叫星座啊，反正我都叫星座。这边会有一些任务嘛，比如说你看消灭区域首领打勾了嘛，这个要消灭三次吧，然后这个要四次吧，然后这个我还没有做。哦，就是你要去做这些任务，看他有什么任务可以做你就尽量做。他又跳出来一次，就是我可能解完14章或干嘛的，那他这边又重新又跳过，所以才每天大家都在那边组队啊。来看一下有没有人在喊，现在半夜时间了，应该没人在喊了吧，对吧，没人在喊了。然后那个这个首领有没有，不是这个啦，这边会有那个首领，我今天晚上8点开始打，8点就冲去打，我就从打这个大概就伺服器一跟二都会有，我们就一堆人打这个20，打完20你就去打25的，然后一路打到30 35 40，我全部都有跟到，有的还打两次，就是以我这个战力都可以跟到，你不要被秒就好了。被秒马上复活再冲过去就可以了。那个这边会有提示嘛，要点这个 boss 的头像，他就跟你说要不要过去，他自动过去了，你就可以自动冲过去，就很方便了。大概8点打到8点20吧，可能以后会大家越打越快的话你就没得打了，那你就要取舍，可能就是低等就不要去打，你就可能就从25开始打吧。今天我是全部都有打到了，打到这个金刚力士，全打，这个猎杀地带，有没有这边每天会补几次啊？不知道，反正我还有4次，所以你就是要挑那个奖励高的来打。哦，就掉这些东西吧。那这个就不一定了，因为要看排名。排名差就拿这个，排名第一名可能就拿好东西，因为那个会有一个伤害排名。打这个的时候我都排到40-50名的，打前面的话排20几名，因为抢的不会来打，抢了都打后面。我的情况今天大概是这样啦。那因为你要练的角色很多嘛，所以你这些角色你要练的时候也要去打。你好，这个才解这样而已啊，这个我都没有打。明天继续吧，继续看你想要练什么。这是我今天打这个野王的部分啊，这是不是叫野王？区域首领，要稍微记一下区域首领，因为每个游戏的那个定义不一样。你看这边有单人野地首领，队伍野地首领，我还没有打这个嘞，我还没打武领嘞，因为很少人要喊啊，我也没注意，大部分我打银狂现在直接秒。真的直接秒了。好，然后我今天的功能是开悬赏通气。哦，悬赏通气就3选1，然后有这个奖励，看你要拿什么武功秘籍，哪个属性的，比如说这是火属性的，我这边有暗属性的。无属性的，毒属性的，哦，看你要哪一个。那我就无属性的嘛，
无属性跟暗属性 OK 啊，因为那个我现在是暗属性跟无属性的，然后还有线你可以去挑，然后就点下去，好，然后就战斗。这边一样有那个挑战之路，这个游戏没有扫荡，这游戏目前没看到扫荡，这个还没有扫荡。然后呢，这边追踪一样是回合制，但是你这个次数，你的血会保留你上一场战斗的。我好像从13000开始打吧，他好像会出毒哎、欸，出毒比较讨厌，你可能要有一些解状态。我没有解状态，没有练。然后你可以用这个补血，啊，这是后补。来吧，我都全自动啊，管他的。天骄，对对，他们才14000嘛。这个马什么军的军什么会的，他会把它重置，让它再次行动。这只啊，然后因为它不能上那个，我的那一个红门那一只肉盾，它有一些角色限制，所以我就上了昨天抽到的这只肉盾，也是浣熊吧。应该是浣熊。嘣嘣嘣嘣嘣嘣！我是自动啊，自动。这个天庆犬会晕人哎、欸。都会爆炸，这只会爆炸。又受伤了，再补下，补回来啊！你一定要上奶妈。所以我在想，那个后补要不要多上一只奶妈？等一下你奶妈死掉就完了。化成灰烬吧！他们是一种很像花朵的小狗。哇，好痛！被毒的好痛。有没有这样有秘籍啊？这就是武功秘籍的来源，还可以战斗回缩。然后就消灭，就换下一波。我现在解决师是一级，啊，二级的话要消灭六名，是不是？然后这边有空白的，这是一样回合制玩法，就他把回合制跟那种 MMO 双结合，而且你在回合制的同时，你也可以跳出来，不用看他，只是因为我在录游戏嘛。我今天已经开了很多武功秘籍了啦，你看这边还有，看你要开谁的，这个是精锐的，哦，精锐的，我应该会开这一只吧，我们的奶妈，这是选择的嘛，我们就选它，鱼眼，这边还有，你还有鱼眼的。欸、我不知道那个金的跟这种一般的差在哪里，新手玩家啥都不懂，也没有说啥都不懂啊，就没那么懂。看一下好了，这个要蓝色的啊，然后金色的书可能之后会用到吧，现在还没有用到吧？我在想可能哦，那我就是。随便没弄好吧。好，这边我刚刚那个通气的嘛，你还要拿20，通气还要再玩，可以再拿20。就是那些都是你要做的任务。这个拿完就可以来点这个啊，点这个星座。但是越后面我觉得越不好点啊，没那么好点。点这个或这个吧，换点这个好了，乱点一下。这个军马会，
加生命力一趴。哎，为什么他没有点数？通气，我刚点过了吗？反正他没有。啊，对对对，因为我刚用的是那个另外一只肉盾，我就说他被限制了啊。他那个有条件限制，有些角色你就不能上。这样那个战力会再高一点的。6991就再高一点点，你要继续，他还要再解啊，就可以继续再打一下。这个悬赏通气也是要打。啊，这个 B5 大战我还没玩呢，那我时间呐、啊，我没注意，现在也不能玩。这个应该就是活人大战吧？活人大战，我这种菜鸡，对不对？去被人家垫甲的。我去打那个 boss 的时候，打这种 boss 的时候啊，区域首领的时候，我就大家在那边等的时候，就五十几分去等嘛，七点五十几分去等。我看了一下，大家的等级都比我高，战力都比我高，对不对？我这没氪金就是这样。那今天还有开什么东西？好像就这样了吧。哦，今天就开了一个新功能。大家都蛮多人会玩独队的啦，你们有兴趣的话也可以玩玩看独队，独属性队伍。我现在有吗？啊，我才五只而已耶，我没有独凤啊。这个你至少有一些独属性的角色的，就特殊的。我现在没有毒属性的毒蜂那种没有。OK OK， 那今天就玩到这边吧，就把更新的版本看过嘛，然后把那个区域首领讲过嘛，八点去打，基本上都打得到，星座都解得到。现在装备已经到了一个瓶颈，就是我的等级嘛，还有装备那个。你可以刷装备啦，就是做装备去分解一大堆。你如果要冲的话，我怎么换两本这个啊？强化奥义的，我就随便换，好不好？天境拳，这个是奥义的吧？这是武功秘籍，蓝色是武功秘籍，然后金色是奥义的。我是说我的那个材料很多啊，这个材料。如果你要冲的话，应该是去做武器、做装备、做低阶，然后分解，继续搞这个神兽镜。那为什么我今天都没有搞神兽镜？因为我说了，我们这个公开副本是很珍贵，七点要维修。公开副本这个是很珍贵，他不给你就没有了，这个没有获得来源，这个没有，这个沙漏没有，所以我就留一点点解任务用。因为我说他解任务要进去打一下。没办法，就是这样，所以我就剩两个而已了。OK， 那我们就玩到这边啦。今天就没抽卡了，没抽卡了。好的，我是汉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